摄影长的视频在全网已经正式突破1个亿的播放了，很多同学模仿校长的运镜，但做出来的效果并没有想象中的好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没错，声音才是这条视频的流量密码。同样的素材，如果失去了和谐的音效，那么整个视频的效果就会大打折扣。可以利用声音瞬间提升视频的高级感。打开剪映，点击音效，点击音效素材，里面有大量已经分类好的音效素材，选择你认为正确的音效，并拖动到需要的画面下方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的视频中出现了明显的动作、快速运动的交通工具或者道具，也可以直接在搜索框中搜索关键词，找到对应的音效，添加进去，会瞬间提升视频质感。如果说你实在搜不到合适的声音，也千万不要硬加进去。我们在拍摄的时候，可以利用麦克风去收集我们对应的同期声。市面上好一点的麦克风，动辄就是几千块，直接劝退了很多小白。校长在这里给他推荐一款平替中的天花板，颜值高，体积小，但却有5个小时的续航，同时配备了快充充电桩，充电10分钟能用接近1个小时。无论是长时间的拍摄还是直播，都不用担心电量问题。这是我们在户外拍摄的时候没有带麦克风的收音效果。这是我们夹了麦克风的收音效果，无论是人物的口播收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校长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种拍摄非常好用的方法，还是特殊音效的收集。这套麦克风就完全够用，单人拍摄选1拖1，双人拍摄选1拖2，选择凤科就没错啦。